进风尚，你一看就应该感觉到它风力十足强悍了。扇叶采用的超大不锈钢扇叶，从20寸到18寸的都有，风光吹起来就能感受到强劲的风力，整个房间瞬间感到了凉爽，即使在潮湿的环境下也不会生锈。为了方便移动，贴心设计了便携把手，轻松移动，即使移动过程中遇到坑坑洼洼都能随便通